自然的奇观。巧虎，我们今天要一起搭丹丹号，出发观察大自然天气的景象哦。哇，太棒了！走吧，走吧。这是今天要观察的5种景象。来，巧虎，你先选。好，这个。哥哥，这里的风好大，雨也好大哦。哇哦！巧虎，我们先观察的是台风。台风来的时候，风和雨都很大，有时会吹倒树木或是路上的招牌，所以要做好防台准备，像是玻璃门贴上胶带，准备好食物，准备喝的水，准备手电筒和电池。还好回来了。好，我再来选这个。打雷了！吓我一跳。为什么这么大声啊？小心，我们一起来观察闪电打雷吧。当夏天云伸展到很高的高空时，里面会产生很多的冰晶，小水滴和小冰晶会快速移动摩擦，会产生静电，最后导致发光发热，形成闪电。周围的空气因为高热一下子膨胀起来，并发出爆炸声，就是打雷。原来是这样。接下来要选什么呢？好，选这个。这是什么声音呢？哥哥，好像有什么东西打在丹丹号上。这是下冰雹。冰雹是什么呢？冰雹就像是冰块，夏天高空中的云，气温很低，有很多小水滴或冰晶，因为快速上下移动，会碰撞粘在一起，变成大颗的冰。冰太重掉下来的时候，如果来不及溶解成水，就是冰雹。被冰雹打到会很痛哦。好，再来按这个。哥哥，那是什么东西？巧虎，你看到的是龙卷风。龙卷风的风力很大，它会不断移动，可以把房子、人或是动物卷起来吹走哦。好可怕龙卷风过来了。我们赶快离开。快跑！最后还有这个。哇！巧虎，你看，彩虹出现了。哇，漂亮的彩虹有红、橙、黄、绿、蓝、靛、紫7个颜色。当太阳光照射到半空中的水滴，光线会折射和反射，在天空上形成拱形的7色彩虹。今天大自然天气观察好好玩哦。观察任务结束，我们回家吧。好，出发！拜拜。